阿伯，猪猪好可怜，可怜的你不吃这肉了啊！我少一个灯笼。猪哪？吃哪不哪？我闻到了。小狗要跳舞了。要注意安全吧啊！那小狗对你们都不耐烦啦、啊。干嘛不跟我玩一下的？你爸爸说不跟你玩的啊。我只玩一下。你看我的。慢点，小拉拉。你看你，大笨蛋。必须要混的啊！把这个浮沫给去掉啊！这是那个沙骨、铜骨。熬天熬一锅汤出来先。等下再放那些沙打灰进来。等下再放猪肝粉肠啊那些啊。好多糯糯。等吃了吧，坐着吃。煮好了，上锅。你打的吗？